小七，我给你看个秘密地。哇！咦，抱抱龙，你在这里干嘛呀？先走先走，这已经是我的地盘了。欺人太甚！关门，放奶龙。哇哦！我头，我嘴，你朝翅难飞。可恶，我才不像你们那么幼稚。好好玩了。是的呢。我来了。下了雪，你说那是宝丽龙？小七，你怎么被冻住了？我能有多骄傲？不堪一击，好不好？啊，就小九来了！哇，小七该喝药了，快快融化！哇，再见，再见！太好了，又可以开心的玩了。啊，奶粉激动，气旋王。我要弄个大的！一二三，木头人。小七，我头发都湿了，最讨厌洗头了。洗你个头啊！奶龙，他快抓过来了！好舒服呀，根本停不下来。全都是泡沫，这是什么洗发水？时髦儿童洗发液，陪伴宝宝成长，从洗头开始哦。怪不得我都爱上洗头了呢。木头人。